他是史上最残暴的飞膝创造者，膝盖如夺命尖刀，飞膝一出，人头落地。十年不败神话成就一代国王，他便是江湖人称八面煞神何塞奥尔多。他是史上最快抱摔纪录创造者，令人惊叹的身体天赋，有着极其恐怖的爆发力，飞身抱摔犹如子弹发射，将一切对手放倒在地。他便是江湖人称加州小子乌利亚飞波。残暴的飞膝遇到闪电般的抱摔，看一看到底谁能够主宰比赛。